艾草作饼驱寒凉，用它的这种纯阳之性，胡椒猪肚暖脾胃，喝完觉得微微的冒汗，三伏天里治冬病，排除体内的寒邪，草木之间品健康，夏天何以解渴，唯有日常，排寒气养阳气，这个夏天一起到广东借自然之力给身体充电。云南白药提醒您，中华医药我和夏天有个约定，马上播出。观众朋友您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华医药。中国民间啊有一句谚语叫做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劳医生开药方。那天有一位朋友问我说，冬天天气那么冷，让我们吃凉性的萝卜，夏天天气那么热，反而要我们吃热性的姜，这句谚语是不是有问题啊？我建议他一定要看今天我们这期节目，看完了就会明白了。洋洋，你这是干嘛去啊？哎，去看个朋友，给他带点东西。哦，带的就是这个东西。是，这是个白胡椒。五月份的广州，气温已经在30摄氏度左右，虽算不上热浪滚滚，也可以说暑气逼人。那么热的天气，通常都是给人送西瓜、送冷饮，而杨教授却给人送去一袋白胡椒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杨教授来到邻居小红家，小红在家已经备好食材，看来是要做吃的。广东人说，其实一个人看上去养得好不好，就是说你的汤水足不足啊。所以你觉得要想皮肤要好、气色好，注意多点汤水。饭前先喝汤胜过凉药方，汤是广东人一餐饭的起点，也是不可或缺的亮点。广式靓汤可以说是岭南食疗文化的一个代表，身体有了偏颇，往往希望从一碗汤里找回来。我今天特意介绍了这个胡椒猪肚汤，有温中散寒。原来杨教授带来白胡椒是想教小红做一道胡椒猪肚汤，看他们准备了白胡椒、猪肚、猪排骨、猪肉、腐竹，还有一块生姜。我今天介绍你这个汤啊，是比较合适你的体质的。哦，因为你以前总是觉得肚子凉嘛，对吗？吃点凉的，吃点凉的东西肚子就不舒服了。对，说起小红的体质，还得从她的着装说起。小红是个爱美的人，看看她的衣柜就知道，她的服装很有特点。蓝色裙子还是都是尽量吊带的，对，感觉比较凉爽，对，感觉比较漂亮。但是这两年，小红觉得这些吊带裙虽然美丽，但也非常动人。现在觉得，如果是在吃饭了或者参加活动，几个钟头之后会觉得好冷，容易感冒回来。对，然后出来之后呢，回来之后比较容易感冒，稍微不注意一下可能就中招了。一段时间之后就是觉得手脚冰凉，然后呢是那个膝盖很冷，膝盖都觉得自己就是在那里冒的那个冷气的感觉。对，脚底也是很冷。第一感觉是什么？经常说喉咙痛。第二感觉经常说脚冷。对，直到觉得自己的身体越来越不舒服的时候，小红想到了请教自己的这位中医邻居。要整体判断，不能一是喉咙痛，都是上火，都叫热，其实假象，有些时候是假象。年轻的时候怎么穿，对，都不怕，但是随着慢慢累积，时间长了，其实寒气在体内时间长了，对，它其实也会消耗我们的阳气。中医说的身体的阳气就好比是自然界的太阳，如果阳气虚弱，那我们的身体必然就会处于一种寒冷的状态。那些布料很少的裙子是导致小红阳虚体质形成的重要原因。虽然现在小红的衣柜里添进了不少的外套和裤装，不过杨教授觉得这样还不够，应该从饮食方面再加把力。那你处理胡椒用这个撮子先捣一下哈，好吧，好，这样出味道，这样出来会更好一点。把半袋白胡椒捣碎，装进洗干净的猪肚里，然后用线把猪肚的口稍稍系一下。那么紧，就留一点。
整个广东这个岭南这个热的地方，所以说长胡椒是利于我们这种脾虚有寒的人。所以我们广东最传统就是胡椒猪肚汤。胡椒大部分都生长在高温和湿润的地区，生长地点越往南的胡椒越是充分吸收了阳热之气，除了散寒以外，它还能起到温补脾胃的作用。那为了把这个汤的鲜味调出来，那我们会加一点排骨跟瘦肉，那生姜也是帮助胡椒啊增加这个驱寒的力量，这就是生姜配胡椒这种温中散寒的力量就更好了。这道胡椒猪肚汤做起来并不复杂，把猪肉和排骨以及装好胡椒的猪肚在热水里焯一下，拿一口大砂锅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拍一块老姜放进去，再把焯过水的猪肚、猪肉和排骨放进砂锅，大火煮开，然后换小火慢慢煲。哇，闻到香味了没有？两个小时后已经满屋飘香，把掰成段的腐竹倒进砂锅里，继续再煮十分钟，一锅香喷喷的奶白色的浓汤诞生了。怎么样？很好喝，有胡椒的辣味吗？对，有胡椒的辣味，香味。这个胡椒猪肚汤好喝是好喝，可是小红觉得很奇怪，大热天的为什么要喝这么热的汤呀？夏天热在外，寒在内，反而脾胃越是虚寒的，所以你这个时候越喝冰的凉的，反而越更容易伤了脾胃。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其实也同样体现了这种把寒气驱了，因为寒气就会耗损阳气的嘛，所以你体内寒气越少，那个阳气保护保存的越好。大榕树的须根在诉说着广东夏天的热辣，而这碗热辣辣的汤，杨教授还特意叮嘱小红要趁热喝。我有点出汗了，我喝完这个汤。我也是有点出汗了。喝下去呢，就是整个觉得整个胃暖和了，就整个人觉得很爽，感觉很爽的感觉。对。夏天要是给您这样两份东西，我不知道您会做怎样的选择。您看这边是冷饮，冻水和冰激凌，这边啊是胡椒和生姜，不用说，很多人一定会选择这边的冷饮，但是中医啊却会劝您用生姜和胡椒，为什么呢？这里边啊是有道理的。在中医经典著作《伤寒论》中啊有这样的论述：五月之时，阳气在表，胃中虚冷。十一月之时，阳气在里，胃中烦热。这意思就是说啊，以五月为代表的夏季，自然界阳气蒸腾，向上向外散发，天气啊表现得十分炎热。但是与此同时，在里的这个阳热反而虚少，所以地下表现得相当阴冷。这相应于人就是阳气在表，胃中虚冷，心烦口渴，却容易腹泻。那冬天的情况正好相反，自然界的阳气啊是向内向里的，处于收藏的状态，向外的阳气虚少，在里的这个阳气啊积多，因而表现为天寒地热。那对应于人就是阳气在里，胃中烦热。简单的说啊，就是夏季阳气在表，胃中虚冷，吃胡椒、生姜之类的这个温热之物啊，是可以温胃健脾的。冬季阳气在里，胃中烦热，反而应该吃一点萝卜这样一类的东西来清解积热。所以说啊，顺应自然的养生才是智慧养生。吃的咱们搞明白了，但是杨教授啊，在穿的方面好像也让人觉得有些奇怪。我看您都是一年四季都是围着围巾，你说冬天围嘛，还说那夏天这么热还围着，那有什么门道呢？这个问题我们也发现了，杨教授似乎一年四季都离不开围巾，即使在我们觉得开着空调都出汗的广州的夏天，他依然戴着围巾。
你看我在包里面随身放着，都有一些围巾。你看这个是很薄很细的，一下子这样就行。那这个就宽一点，那宽一点的时候，那你可能就可以把那个当披肩，肩膀的位置来披肩一披。这个呢就稍微更厚一点了。嗯，这个厚一点呢是为了什么呢？有时候坐那种长途车或飞机的时候，这个带毛一点的，那可能它就会更好的能够做一个保护了。听出来了，包里常备几条厚薄不一的围巾，不是完全为了好看，而是为了保暖。可是杨教授真的有那么怕冷吗？其实我们人啊，最重要的是这个什么穴位啊，叫大椎穴。大椎穴刚好是在我这个衣领的上面，就一下子就暴露出来了。哦，那我们现在是坐车啦，到家里有时候有空调啦，上班吗？上班啊。哦，一吹，首先就是那个大椎的地方啊，这是受寒。原来夏天围围巾主要是为了不让空调吹到颈椎后面这个穴位大椎穴。低下头，用手顺着脖子往下摸，在脖子和背部交接的地方有一个非常明显的骨性凸起，那就是第七颈椎的棘突。大椎穴就在它的下面凹陷内。大椎的地方是什么？阳气汇聚的地方。很多人不知道，大椎穴其实是人体的一个重要阀门，它是督脉上的穴位。督脉具有统帅和督促全身阳经的作用，而手足三阳经都会汇聚到督脉的大椎穴上，所以大椎穴可以说是我们身体的阳中之阳。保护好人体这个小太阳，它能产生出源源不断的能量，赶走疾病。这里一受寒了，很容易是什么呢？头痛，嗯，嗓子痛，对，然后打喷嚏，嗯，今天穿的衣服刚好保护不了这个地方，所以我就配上了这个，一下子把我的脖子跟这个大椎穴就保护起来了。这是一棵在中国家喻户晓的神奇野草，它从远古就走进了我们的传统节日。利用它的纯阳之性，善于养生的广东人用它来食用，来驱邪，来洗浴。接下来我们一起去采艾，学学怎么在夏天里养阳气，守健康。广东气候温热，冬短夏长，光照、热量、水量充沛，四季常青，自然界里随处可以找到有用的植物。嗯，好香，你闻闻，有一股菊花的味道。搓一搓，嗯，一闻，哇！如果你头晕的话，马上就醒过来了。对，嗯，这种芳香开窍的作用。端午前夕，杨志敏教授和美食家强哥从广州相约来到了河源，和当地的朋友一起采摘这种植物。这些艾摘回去，这些艾摘出去，我们做一些艾板，把那些叶摘起来做艾饼啊，那些茎啊，可以用来煲水啊，哦，就是这些啊，泡澡啊，哎，这个艾呢是凉性啊，还是热性？哦，温性。绝对纯阳之性，哦，纯阳之性，那就补阳就最好。哎，补阳驱寒是最好的东西。他们今天采摘的是中国老百姓再熟悉不过的艾草，这是一棵生命力旺盛的多年生草本植物，它只生长在山的阳面。有一些地方啊，就说婴儿出生之后，或者说有些妇女产后啊，产后很容易受风寒嘛。就用艾草煮水之后，还专门要给他们做这个药浴。每天不停歇地吸收着太阳的能量，为的是让自己充满纯阳的特性。艾草也是因为这个特性而走进我们的传统节日端午。在端午节的时候啊，我们用这个艾呀，挂在那个门前那里啊，它就辟邪。家里有人感冒的时候，可以用什么呢？把熏艾驱走了，蚊子啊、虫子什么都驱走了，少一点呢。哦，所以人家说，其实端午节就是中国人传统的卫生日，只是一个驱蚊啊、驱虫、保健康的一个节日。
端午在古人心目中是毒日恶日，由于夏季天气燥热，人易生病，加上蛇虫繁殖，瘟疫也易流行，人们为了驱邪寻找各种手段。在中国，现今保存最为完整的一部记录岁时节令的著作《荆楚岁时记》里就有这样的记载：采艾以为人，玄门户上以攘毒气。而端午时节的艾草正是它生长最旺盛的时期，它的茎叶都含有挥发性芳香油，这个时期它尤其芳香，浓郁的味道可以驱走蚊蝇虫蚁，净化空气。系咁样啩？系咯，加温咯。哦，就得噶啦。啊，咁样就得啦。咁就可以保我哋一年嘅平安同健康。啊，光平安噶啦。哦，真系开心啊！边个呢？你系鬼杀神噶？哦。除了被当作空气净化器以外，艾草还可以变身成这样的美食。清明时节就能看到它，这里的客家人把它叫做艾板。很香。艾草的那个香味，嗯，还有最重要是里面芝麻的香味跟花生的香味，嗯，也一起出来，嗯，好吃。因为里面呢有了艾绒，嗯，就艾的纤维啊，嗯，就把它变成了有一种嚼劲，嗯，啊，有一种就是那种韧性，那种层次感就更明显，是吧？也带上。在夏天吃这种满是阳光味道的美食，在中医看来是利用时间来养生的诀窍。把这个艾叶的纯阳之性用到直至，就是吃可以驱胃寒，然后外用可以驱体表之寒，甚至去宫寒。所以说一起把体内的寒气通过这种夏天阳气最盛的时候驱赶出去，体现了我们是怎么呢？冬病夏治。艾草是一味常用中药材，它有理气血、暖子宫、驱寒湿的功能。大自然在什么时节赐予人类什么样的食物，这期间其实饱含深意。一起来看一看，这样有着冬病夏治功能的食物是怎么诞生的吧。首先把艾草最嫩的叶子摘下来清洗干净，洗干净之后用水烫一下，用水烫一下，放一点点油呢，就是可以让这种艾草呢，也就是那个颜色更加鲜艳。过一下的原因呢，就是等它呢，就是把那个苦味去掉。把艾叶焯一下水，这样可以去除一些艾叶里的苦味。接下来把艾叶攥一下水，把它剁碎。剁碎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准备的话就是糯米粉，嗯，还有呢一种芝麻馅，也可以放一些花生啊，这样，放点糖，放点椰丝，把它拌匀。你这么一讲，我都想吃了，已经是。艾叶剁碎之后，放进锅里，加少量的水，小火煮上20分钟。把煮好的艾糊趁热倒进准备好的糯米粉里。为什么要用熟的去拆它呢？就是因为呢，这个糯米粉呢，用冷水来拆它呢，它就不会有粘连的。所以呢，把馅一包，它就爆开了。所以我们呢就把它生熟粉就把它弄好。把糯米粉跟艾糊拌匀揉好之后，做成一个个剂子。可以了。拿出事先准备好的黑芝麻花生馅儿，现在就可以包了。那个搞薄一点，不要那么厚。然后就把那个位置收紧。收紧之后呢，它就变成这个样子。我们就放在桌面上，用这个位置再压。把包好的艾板放在一个个剪成小方块的芭蕉叶上，就可以上锅蒸了。可以了。大火蒸20分钟，艾草的芳香已经溢满空气。给筷子我。Wow.
哇，好香啊！辛苦的一天就是为了这个，就是为了今天尝新鲜。来，好，哇，够热。现在一点苦味基本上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越久越香。好有团队精神。我们现在的这个夏天啊，过得都不像夏天了。我们要躲着太阳，怕出汗，在很凉的空调屋子里边吃着冰激凌，喝着冷饮，让最需要养护阳气的时节啊，变成了折杀阳气的时节。这是因为啊，我们不懂得夏天这个阳气最盛的时候啊，其实也是人体阳气最容易受伤的时候。中医有句话叫做有阳则生，阳气跟人的生命和健康是密切相关的，而夏至前阳气最盛，这是一个可以给我们补养阳气的养生时节，可千万不要错过了。您看，这个具有纯阳之性的艾草，在这个时候啊，就是能够给我们培补阳气的一件宝贝。它不光是老百姓熟悉的野菜，也是中医用了2000多年的好药，它能够驱寒除湿、温经止血。那不光用鲜药了，等它干了、放沉了之后啊，是更有价值。古话说得好嘛，说7年之病求3年之艾，家有3年艾，郎中不用来。而且啊，这个艾草啊，用法还特别的多，有人把它晒干了做成枕头，有安眠助睡解乏的功效，有人啊把它做成美食，有暖胃散寒的作用，有人还把它做成艾绒香囊。您看，像这样，它可以驱寒辟邪，防蚊虫叮咬。还有就是像这个，大家估计就更加熟悉了，艾条，用灸法来保健治病。那除此之外啊，还有一种用艾来养阳的方法，不光效果好，关键还很舒服。一年中4月到9月是广东多雨的季节，在雨天泡温泉别有一番滋味。不过这里的温泉好像加入了别的东西。循着浓浓的药味儿，杨教授找到了这个特别之处，往温泉里倒的药汁原来是出自这里。他们有这个习俗，就是把艾晒干之后或新鲜的都可以煮水，煮水来泡浴，给小孩洗澡，或者说给那些产后的妇女来洗澡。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用在这个温泉里面，就把那个温泉的功效来提升了。是啊是啊，对吧？对，嗯。用艾叶和其他中药配伍熬制出来的药汁倒入天然温泉中泡在里面，真的不只是享受。希望通过这种药物的温性通络的作用，把通过皮肤吸收带进体内，去把寒气去驱赶出去。借助天时的温补，借助泉水的温度，再加上艾叶的温馨，这样的药浴对人体的养护能够起到事半功倍的作用。泡完药浴的人脸色皮肤特别红润，是吗？其实就是毛细血管张开了，所以通过汗法，我们中医里面不是有八法吗？是吗？通过汗法把那个邪气就带出体表。这种灸法不用火，但这种灸法却很热，在3伏天帮你培护阳气，逼出体内陈年老寒。几千年流传至今的岭南特技天灸疗法，马上为您揭开神秘面纱。这位家住广州的患者今天要去做一种特殊的治疗。我是来贴那个天灸。天灸到底怎么灸啊？这个大小呢，基本上和穴位的体表的面积相差差不多，所以能把整个穴位覆盖过来。有点痒啊！只见医生先找好位置，然后把这种沾着小黑块的胶布贴在患者的后背上，这就结束了。咳嗽还重吗？现在好很多。一说起灸，我们想到的是这样的，或者是这样的。今天这个酒怎么是这样的，连火都没见着啊。我
好多人说容易湿热湿热嘛，它往往是湿郁闭之后反而去用热，表现这种热，只要用往往用这种点艾条的灸啊，有时候确实那种烟啊气味什么，很多人灸完就会有这个上火的表现。当时发明了一种贴敷用天灸的办法。原来这种天灸是一种冷灸，属于灸法里的非火热灸的范畴，是一种非常古老的疗法，可以追溯到战国时期。虽然天灸见不到火，可并不等于说没有火的感觉。烫，烫是吧？后边前面呢，我们提一个，有没有好烫啊？过了一会儿，大人们也纷纷有了反应。大概前一两分钟的时候，皮肤是凉凉的，然后差不多三四分钟的时候，它就开始发热了。越发热，越到顶不了，有点烫。可能就60度左右了。很多小朋友还没贴完呢，已经嗷嗷的叫了，受不了。如果是皮肤比较敏感的人，可能要半个小时就觉得烫的受不了。像老人家的话，一般30分钟到40分钟，哎，就差不多了。就是贴了几个小黑块，怎么会那么热呀？他这个药不会是热，但是患者的皮肤是感觉一片都是红的。特别揭掉的那时候，它就非常明显，是不是我们这么大区域，不止一点了，而是这么大一个区域的红的。还真是这样，有的患者贴过的区域不光是红了，贴过的部位还留下了印痕。如果说你贴了天灸，皮肤连一点感觉都没有的话，那达不到效果，必须起到泡才有效果。要有烫的感觉，要烫出泡才有效果。而且我们发现贴的位置基本都在后背上，基本上选择就是一些背腧穴。那背腧穴是我们说脏器在体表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穴位，所以通过这个背腧穴的这个气机之后呢，它就会把这个治疗的作用会引导到内里面去。看着后背上的痕迹，能感受到皮肤受到的刺激，可是胶布上那个黑黑的小豆腐块，怎么就会有那么大的威力呢？麻黄是温肺利水的药，它呢说性温的，圆胡是一个活血利水的，芥子主要是一个温通的祛痰的药物，甘遂是煮水的一个药物，细辛呢是一个温阳的药物。把这些药打成粉，然后再榨一些生姜汁，用姜汁去调和那些药粉，就做成了这样的药膏。姜汁又加强了这温阳的效果，第一个是温，第二个呢是通过透皮，有透皮的作用，它可以促进体表的这个血液循环。温阳的药物再加上生姜汁，难怪会刺激皮肤，会感觉到热和烫呢。可奇怪的是，他们为什么要做这种感觉不太舒服的天灸治疗呢？我20多年以内有咳嗽，一咳嗽就是几个月，4、5个月也有，半年都试过，喘，一直咳嗽到喘，吃药也不行，所以我来贴药。因为我鼻炎的话也有挺长时间的嘛，天气变化的时候，一变化我就受不了了，那个鼻涕的话是只流清鼻涕，就流个死不了的。我是上个月底受凉就感冒就哮喘发作，所以呢就喘得我很辛苦，晚上没得睡，所以就过来贴药。都是呼吸系统的常见病和难治病，只是治疗的时间医生安排的有些特殊。30天就以前是来3次，后来呢就是前后加衣服加强就5次。对，夏天来贴的。每年夏天只有夏天来，7月份来。广东的7月骄阳似火，3伏天更是烈日当头，炎热难耐。可医生却说，每年的这个时候是贴天灸的好时机。3伏天是阳气最盛的时候，那么在这个时候呢？排体内的寒邪是最容易的时候，加上我们这些药物作用啊，主要是体内排除体内的寒邪，同时呢助长人体的阳气。
患者们其实并不考虑那么多，医生让什么时间来就什么时间来，他们关心的只是到底有没有效啊。贴了之后就没那么喘，到贴了十多天，到现在呢就好很多了，没那么多痰。贴完之后的话，即使是急性发作期的时候的话，还是可以立刻的止住那个鼻涕的。我继续每一年夏天都来了七年，全部好了。这样的场面只能用壮观来形容。从1984年开始，三伏天灸疗法就在广东省中医院大规模开展了。平均每年有将近30万人次来这里接受着热辣辣的贴敷。老年的啦，小孩的啦，容易感冒的人呐，过敏性鼻炎呐，哮喘呐，胃肠虚寒呐，痛经啦，这些人都过来敷贴。贴完之后，哎，他感觉我好像过敏性鼻炎的情况发作在减少啊，或我没有那么容易感冒了。然后呢，他每年在这个三伏天的时候都过来贴。我们会问过一些病人，他说：“哎，我贴上3年左右，哎，我感觉自己整个体质啊，说上了一个台阶。”所以天灸也是体现这个冬病夏治、春夏养阳的一个很好的治疗方法。冬病夏治这个词啊，我估计很多人都听过。就是在夏天的时候啊，治疗冬天易发的病。冬病啊，指的是冬天好发或者是在冬季症状容易加重的病，比如说像气管炎、慢性咳嗽、哮喘，还有过敏性鼻炎啊等等。可是为什么冬病要夏治呢？中医认为啊，人和自然是一个整体，人的生命活动规律、生理和病理啊，都受自然规律的影响和制约。四季变化、阴晴冷暖都能够对人体产生微妙的影响。冬病易发、复发疾病的患者啊，这个体质就是偏于虚寒的，再加上冬天的环境也是一片寒冷，所以两寒夹击，冬天治疗起来啊，也好比逆水行舟，非常的困难。而夏天阳气旺盛，人体的阳气也达到了四季最高的时候，尤其是在三伏天，肌肤腠理都打开了，这个时候选取穴位贴敷药物是最容易由皮肤渗入穴位经络，能够通过经络气血直达病所，所以在夏季治疗冬病如同顺风使帆，往往事半功倍，可以达到最好的效果。他76岁还工作在临床一线，每天上下班爬7楼毫不气喘，他茶龄只比年龄小6岁，70年喝出一套养生经。接下来，全国名老中医蔡秉琴跟您分享怎么样喝茶保四季平安，如何喝茶能让视力不减、眼睛不花。习惯已经很久了吧？我可能有70年。哦，70年，那是从小从小就在家里的时候跟着家人一起喝。对对 对，像我这样呢，喝了70年这个茶的人呢，我整个胃啊，几乎全都是茶渣。这位6岁开始喝茶，自称胃里全是茶渣的76岁老人，就是全国名老中医。中医外科大家蔡秉琴，年近80的蔡秉琴教授依然和比他年轻几十岁的同事一样，每天紧张忙碌地工作在临床一线。他不光医术超群，身体素质也是优于常人。蔡教授住在一栋老居民楼的7楼，老楼没有电梯，每天至少4次上下楼梯。因为我实在平常走楼梯少了。对。啊。实际上呢，走楼梯它也是一种运动的方式。对。蔡教授崇尚自然养生，每天有2件事雷打不动：一件事爬楼梯，
另一件就是喝茶。我离不开茶。蔡主任说草木人生啊，不管是看病还是生活都离不开茶。茶实际上分开写就是草木人生。茶字拆开就是人在草木间。蔡教授是潮州人，与闻名于世的功夫茶有着拆解不开的缘分。功夫茶顾名思义，一是花时间，二是讲究本领，但是对于中医专家来说还有更多的含义。茶呢，同样也要这个根据不同的季节变化来喝不同的茶。嗯啊，比如说春天，这个万物生花啊，欣欣向荣，是吧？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喝一点这个绿茶。秋天呢，就人呢就开始这个要收收，而且呢，秋天的人呢也特别容易愁，对，秋愁嘛，对，哎，这个喝一些花的茶，它就能够疏肝解郁。冬天呢，就是收藏的季节，对，是不是啊？对，这个时候我们这个阳气又收藏了，需要喝一些什么茶呢？啊，这个红茶。在中国，很多人都有喝茶的习惯，可是很少有人能像蔡教授这样，能用70年的时间喝出一套养生经验来。那夏天的时候，你更喜欢喝哪一种茶？一般夏天的呢，因为这个出汗多，汗多伤阳，喝一些乌龙，这种半发酵的茶，还是比较适合。对，当然喝一点普洱也行，普洱也行，是吧？蔡老师，我也发现夏天的时候有很多人喝饮料啊，越喝越渴，是不是就是这个热茶会好一点呢？是，俗话有说呢，夏天何以解渴，唯有热茶。唯有热茶。我们潮州喝茶，讲究一个这个热杯，首先要把这个杯热一下，暖壶，这个壶要暖，就讲究它这个热嘛。所以茶要喝热的。这可能很多人啊都难以理解，说夏天最解渴的怎么会是热茶呢？这其实啊是有依据的。英国科学家做过这样一个试验。在温度高达40摄氏度的一天，分别给实验者的饮料是冰激凌、冻汽水和温度不同的茶。9分钟之后啊，饮用冰激凌和冻汽水的人，嘴唇周围的皮肤变冷，胃肠变凉，但全身皮肤温度下降只有0.5摄氏度。而饮用凉茶的降温的幅度是0.5到0.8摄氏度，饮用温茶的降温0.8到1摄氏度，那饮用热茶的降温是1.5到2摄氏度。而且啊，这个饮茶的降温效果啊，可以保持15分钟，这是和其他饮料达不到的。原因啊，就是热茶能够使汗毛孔洞开，汗腺舒张，排汗通畅，从而散发了体内的热量。所以科学证明，夏天喝热茶最解渴。那在中医看来啊，里面还包含着另一条人体运行规律，那就是津液的产生靠的是我们脾胃的运化，脾胃的运化是需要热量才能够完成的，只有脾胃运化了，才能够化生津液，人体才能够真正的解渴。所以啊，我们吃了冰凉的东西，脾胃的运化之力就会降低，喝下去的水啊也不吸收，就会出现越吃冰的冷的越渴的现象，而且还会伤害我们的脾胃。所以啊，我们还是要跟蔡教授学，要解渴喝热茶。说是茶要喝热的，但是茶倒好之后并不急于马上入口，蔡教授要用它做一个小保健。我每一次喝茶都是这样。把这个茶吸引到这个眼睛了。香茗的热气袅袅上升，品味的同时熏熏眼睛。喝茶的时候，利用这个热气，熏蒸眼睛。对呀，这个特别好。感觉特别是出诊的时候啊，我跟着您坐在旁边，好多病人都说
您这么大岁数了，但是眼睛看电脑看得那么清楚，我都看得很清楚。所以这个应该归功于这个茶的功效，日久见功夫了。对，是。而且在这个熏的过程中，其实茶温也刚好有点降到合适的温度，对，然后再喝下去。再喝下去。今天的节目可能颠覆了好多人的观念哈，夏天拒绝寒凉食物，保护大椎，还要用热水泡澡，用热茶、热汤，或者是灸法把体内的寒气逼出来。可能您要问了，这是在过夏天吗？没错，借用夏天的热力养好我们的阳气，只有顺应自然才能拥有健康。好了，观众朋友，这期节目到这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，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